东台湾的毛小孩有福喽！花莲县政府将美仑溪畔的共荣公园打造成东台湾第一座宠物乐园，不仅四周我设置围篱，让毛小孩可以尽情的奔跑，一旁还有人工遮阳棚，让宠物大玩特玩的同时，主人也不用怕艳阳曝晒。整个园区预计在年底就会完工，政府也期待可以带动周边经济，开发萌宠新商机。柴犬跟着主人跑啊跑，玩得好开心。休闲假日，民众带毛小孩放风，但因为公园没有围篱，饲主担心意外发生，牵绳绝不离手。其实，让狗可以自由的奔跑，我觉得对于这个饲主来讲，其实是心灵上某种程度的解放。为了让毛小孩尽兴，饲主也能安心，花莲县政府把美仑溪畔共荣公园打造成东台湾第一座专属毛小孩的游乐天堂，让狗狗享受自由滋味。而就在1号正式动土开工，我们会有一个这个活动的一个厕所，然后还有一个大小狗区，3000多平方公尺，超大空间，贴心设计，把不同体型犬种分开，还建设围篱和草丘、隧道、沙坑等游乐设施，一旁还有人工遮阳棚，主人不怕艳阳侵袭，毛小孩也可以玩个尽兴，可以吸引很多外地的那喜欢宠物的很多的饲主一起来，那增加一些观光的附加的价值。宠物乐园预计年底完工，不止饲主引颈期盼，政府也期待引发萌宠新商机。记者陈基业花莲采访报道。